好漂亮的大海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们来海南已经有4天了，是吧？然后我老妈的屋里带儿啊，都没有出去。今天带她在海边跟娃儿去。这边呢就怕有蚊子咬她，我还要给她提前买那种什么防蚊贴，给她身上拔2个，在你这个胳膊上面拔1个，腿上拔1个。看戴那个帽子好看些，试一下这个，想买那个粉色的，看一下，你说哪个好看？你说各位小姨哪个好看？再换一个，这个嘞，这个好看些吧？就戴这个，这个吧？我这里地方大些。我3盒的哦。走，出发喽！我们租了一个车。租了个本田飞度，那个车的话1天是100块钱租金。我们路过一片香蕉园，还看到蛮多羊子，我妈硬要下去看下去的，说我们那边羊有区别。哎呦，它怕人了，它肯定怕人噻，好小啊，那羊子。那样子好过瘾了。那一片都是种的香蕉。我的天啊，那才不得了。那来闹一空回去。闹一回看，多嘞！我也是第一次来到香蕉田里。蛮重吧？那不得了，这是路又有的的。香蕉难道是不能晒吗？路有的。哎呀，好新鲜的感觉！你还骑不得？你肯定骑不得噻。还好闻呢。快点走，我赶来了。我们怎么偷香蕉的呢？那起码是40、50斤，你走。你带不回去？那不得了，太大了。没见过，那长脑袋，还没见过那么大的香蕉。种香蕉的老板真的来了，以为我们是来卖香蕉的。来感受下飞度啊！没开过飞度。我听到那个样子，他不怕呀。他公路就自己那么坐了过去了，他不怕车来了噻。把那样子弄个回去喂起看。你还想喂羊子啊？你好过瘾啊，那么滴滴。要弄个回去，看能不能上飞机啊？这些牛羊胆子好大呀，在大公路上走。已经到海滩边了，先把车停好。小苹果，我们看大海好不好啊？要好。看大海。妈看了，一望无际。那是个公园，开放式的，免费的。穿过这个洞就到海滩了。这个礁石上面，好多游客在上面放了石头，应该是许愿的吧。小苹果，快看呐！快看前面，你是第一次看大海哟！快看前面噻，懒得看。妈妈漂不漂亮啊？好漂亮的大海，一望无际吧？真的是的，好大，好漂亮。你要是来赶海了啊？你板棚来呀？有不啦？有。你多把它盖一下呀？也不得吧。好的，绑不着螃蟹。搞了一个样子的。抓到了？抓。那是你的鹅的，好小。看了。多把它搞一下呀？不是，那么低个。那是你的样子的。把它放下。那个呢？咋这么悬呐？要站前面给他拍个照。站哪里？就站你前面噻。你好舒服呀，小宝贝。哇，好笑啊！你笑啊？你看得舒服噻，好舒服啊！是
是不是呢？饿啊！有点起手。人家花菜多。小一个，小一个小苹果，小一个。哎